在一片沙土飞扬中，难以想象这是哪里。画面中您所看到的其实是曾经的绿肺种地亚马逊森林，一棵棵的树木倒下，一车又一车的把木材给运走。这10几年来，这一片横跨8个国家的雨林正一点一滴的消失。各国领导在星期二的第26届联合国气候大会上达成共识，要在2030年前停止森林滥伐。英国首相约翰逊表示，也已经收到了100多个国家领导的保证。就在上个月，巴西就曾宣布将在2028年前结束森林滥伐，而事实上，在巴西总统博尔索纳罗上任之前，位于该国范围内的亚马逊森林砍伐活动都还不猖獗，但如今被砍伐的面积已远远超过了1万平方公里。外界担忧，在各国还未首诺实现停止滥伐之前，恐怕这一片森林已不复存在。